Hello，大家好，回来了，然后开始我今天的开箱。因为我马上就要去日本了，所以最近买东西买的比较多。大家看我这个头发，现在就是很崩溃，就是它下面变黄了，变白了，上面还是红的。我不知道我该不该染，但我又不想刚染的特别红的时候去，因为很多衣服都搭不了。长话短说，开箱。这个第一个是打开看啊，这个是我买的一个泳衣，因为我很久没有买过泳衣了。不过这个帽子，为什么我买了个粉泳衣，他送了我一顶蓝帽子？还好不是这个就好。给大家看一下我买的这个泳衣。他买的我不知道会不会有点大，因为我当时买的时候，我那个号已经没了，但是我又很想要这个。它是一个3件套，然后好厚啊，这个垫子能不能去掉？哎，我不喜欢这种厚垫子啊。去了会不会有点薄？它有2层，哎，挺好的，一会儿看能不能去掉。然后是这样的一个简单的，然后这样挂脖的一个，这样挂脖子的一个上衣，然后下面呢是2件套，一个就是这个小短裤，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这种裙，很可爱，是这种流行的藕粉色，这也就不给大家看是了，就是给大家看一下我买的这款。然后第二件是我期待了很久的一个，就是森女去海边，大家应该听说过这个淘宝店吧，因为也蛮火的他家。然后买了一条裸裙，我实在是有点觉得那个汉服有点太热了，而且显得胸很胖很臃肿，然后我就买了一个这个简单一点的轻裸裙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很好看，是这样的，一会儿试给大家看。然后是一个捕梦网系列，这下面都是捕梦网，还是蓝紫色的，正好搭我买的那个饰品，一会儿给大家试一下。这套呢就是那个轻罗服，我觉得还蛮好看的，但这儿有点显胖，因为它是这种设计的嘛，就有点显胖胖的。然后这个丝袜的话也不太显胖，丝袜是这样子的，还好我的腿还不是很胖。然后但这个鞋一定会磨脚，这个周边都很硬，哎，考虑一下吧，还是要。然后这丝袜也很好看，我应该会这样搭着穿。然后这个呢是刚刚那个饰品，到时候我会弄个头型的，不会这样随随便便的。先给大家看一下大概，就是这样。